什么是老公？老公就是到老也得给媳妇儿打工。什么是妻子？妻子就是欺负老公一辈子，也不能有怨言啊。毕竟也不是每个男人都有被欺负的命。就现在这个社会，有车有房不算富，有个媳妇儿欺负你那才是福。男人们记住了，媳妇儿熊你千百遍，你要待媳妇儿如初恋。老爷们这玩意儿你管他啥用啊？他妈管都不听，你管能听啊？啊，我老公背叛我了，背叛能咋的？背叛去呗。他这辈子就那玩意儿嘚瑟没不就消停了吗？你就让他早上滴哩当啷带出去，晚上滴哩当啷给你带回来，这就不错了。想太多了吧你要？还有的那个啊，我老公喝酒用什么办法能让他戒酒呢？戒啥酒啊？你就告诉他你别喝了，他非得喝，那你就让他喝呗，喝没拉倒呗。他能喝一杯，你给他倒一瓶，你再给他点俩菜，喝去呗。他死又不是你死，他死你再找呗，咋的？你找不着了啊？有的那我得改变他，没等他改变呢，你这是造一身病，不是这嘎肿了，那嘎就结节了，那嘎增生了的，那嘎囊肿了的，干啥呢？你信不信？明天你撂倒了这嘎嘎了，第二天你就能领回来一个啊？多虎啊！老娘们这玩意儿就顾好个儿得了，把生咱的咱生的整明白得了，研究他去呢，操那么有用的心呢，研究个嘚儿研究，就吃喝玩乐就造啊！昨天我过生日，然后我老妹儿把我生日给忘了，然后我男朋友把我生日也忘了。我这一瞅没人给我过生日了，我就心情挺不好。然后快下班啥老板来了，说你今儿咋心情不好呢？我说我今儿过生日没人给我过。当时老板特别贴心，说你今晚上俺家我给你过。哦，好老板。对啊，当时我也没多寻思，我就去了嘛。去了之后，老板说你等我10分钟。我寻思他让我等这10分钟，我寻思他去洗澡去啊。然后过10分钟之后，老板推蛋糕出来。哇哦，不错呀，多好啊！关键他推蛋糕出来，同时他也出来了，我男朋友也出来，还有公司同事都出来了。那多好啊，都来给你庆生啊！我他妈当时脱光了，我他妈当时脱光了。嚯！你杭州相亲大会你看了吗？看了，那不男的一个都没去吗？那你怎么看待这件事呢？那就男人想通了呗。那有钱的不可能去这个地方是吧？那没钱的他不去了也白去吗？有道理。那再说了，那什么好人能沦落到相亲这个市场吗？对不对？那好也不早让人挑走了吗？那上这个相亲会的那男人不都是最不会搞定女人的男人吗？去参加相亲会的女人不都是那种被男人最难搞定的女人吗？是不是？那你说你让一个最不会搞定女人的男人搞定一个最难被男人搞定的女人，那不就是一场闹剧吗？好家伙！那你有商家不说了吗？相亲会就像啥呢？傍晚的菜市场，那好菜都让人挑走了，那剩下的菜都是白菜帮子。呵，那大姐，那你去干啥呀？哎呦我的妈！我去看玩意儿。你老白菜帮子。都说嫁鸡随鸡，嫁狗随狗，嫁个扁担你得扛起走。老公决定你的命运，你还别不信哦。今天有个粉丝问我嫁什么男人最好，其实不管女人嫁给谁都感觉很倒霉。如果你老公是开饭店的，那你就有切不完的葱，剥不完的蒜，擦不完的桌子，端不完的饭。如果你嫁个老公那卖家电，样品摆了一大片，你就不能出门，只能看店。进货容易卖货慢，生意好了又忙得你团团转。你要是嫁个种地的呀，打药除草挖土非你莫属。嫁个老公卖海鲜，腥味一闻一整天，手套一戴围裙一拴，时刻担心鱼儿把肚翻。嫁个老公干装修啊，水泥渣子用手抠，每天还要把工具收。嫁个老公卖猪肉，你的身体就不会瘦，卖剩下的吃不够，身上的脂肪是越长越厚。你要是嫁给公务员呐，收入稳定能存钱，日子过得很清闲，吃香喝辣笑得甜。你要是嫁个厨师呀，不愁吃不愁喝，桌上的菜是一抹多。要是当个厨师长呢，工资高的不敢想。哎呀，老公要是卖钢材呢，又是搬来又是抬，汗水顺腿打死海。嫁个老公开货车，饿不完的肚子憋不完的尿，看到厕所就想往车下跳。姊妹儿，命里一尺篮球一丈，穷日子穷打算，富日子富装扮。有钱把日子过好，没钱把心情过好。你嫁一座金山银山，都不如活得快乐平安。为什么现在离婚的越来越多？我也不想啰嗦，直接跟你们唠唠嗑。据统计啊，60后打死都不离，70后在纠结离不离，80后过不好就离，90后呢是看不顺眼就要离。那离婚率高我认为全怪那个造床厂。为啥子这样说呢？有句话叫夫妻吵架床头吵床尾和。以前的床呢是1.2米、1.5米宽的，晚上睡觉的时候一翻身就压到手弯弯，顺势就往怀里钻，那脸对脸，怀对怀，再多的气也生不起来。现在的床是1.8米、2米长，中间空出
出来的位置都能挖口鱼塘，咋个翻都挨不到对方，所以装都懒得装。第二天起来照样气得心慌，床越做越大，人越睡越远，感情自然越来越浅，自然就有离婚的危险。所以大家要牢记啊，澄清一对蜡，悔清一碗茶，草无心不发芽，人无心不繁华。入室早脱鞋，浴室早安排。不想离婚的朋友就赶紧把大床换小床，这件事情赶紧安排起来。有道理。一生拴牛，牛耕田，无人管我，我不闲。牛低头为吃草，我低头为挣钱。小时候我就不懂，为啥一根细小的绳子就可以拴住一头牛呢？让牛在田间劳作一生。现如今，一把无形的枷锁把我困在这方寸之地。原来我们和牛一样，都有各自致命的弱点。牛鼻子太软，它怕疼；我的一生太短，我怕穷。牛倾其一生只图青草，我倾其一生只图温饱。空有人间自由身，却非人间自由人呐。看似自由自在，实则身不由己。我来人间一趟，本想看看世界啥样，结果辜负了父母的期望，丢了最初的模样。我来人间一趟，本想光芒万丈，谁知却和这牛一样。世人慌慌张张，为了碎银几两，可唯有这碎银几两能解世人惆怅。但是来都来了，不能白来一趟吧，好死不如赖活的呢，对不？生活之苦，苦于执着；生活之难，难于放下；人心之烦，烦在了计较。你越在意啥，啥就越折磨你。再好的茶泡开了才好喝，再好的人想开了才好过。人呐，就这么回事儿吧，想开了也就无所谓了。完蛋了，玩意儿啥也不是。女儿的颜值由谁来决定呀？从生物学角度来看，女儿的颜值高低是多由爸爸来决定的。首先，爸爸对女儿肤色的影响高达80%。第二是鼻子，女儿的鼻子有一大半的几率会遗传自爸爸。第三是眼睛，爸爸如果是大眼睛、双眼皮，那么女儿的眼睛也会特别漂亮。最后呢，女儿的性格一般会遗传爸爸，所以很多爸爸看到女儿就仿佛看到了缩小版的自己。你家的女儿是这样吗？说我自私的，哼，只能证明他没占到我的便宜。说我脾气不好啊，证明我没顺着他呀。说我不懂事儿，证明我没听他的话。说我固执，证明他没有办法拿捏我。哼，说我强势，证明我有主见，不好控制。说我不合群儿，证明我不好骗吗？啊，说我态度有问题，那证明我占理了啊。说我敏感，证明我猜对了。说我格局太小，证明我不吃他画的饼啊。说我斤斤计较，只能是说我触碰了他的利益而已。做人就一句话，只要油盐不进，就能百毒不侵；只要刀枪不入，就有金刚不坏之身。爱谁谁。